一个字每一步，每一个字每一步，可以吗？天恩浩荡的时候，刚好4个字4排，可以吗？天恩浩荡就比较慢一点点，不要管别人，他太快了，就跟他说你太快了。好，我们是双脚并拢，一样，首先不要双手叉腰。好，双手叉腰完之后呢，双脚膝盖往右边推一个，1，换边再推一个，2，然后换边之后右边蹲2个，这个 OK 吗？完之后换左边蹲一个，右边蹲一个，左边蹲2个，好，可以吗？所以口诀是右左右右，左右左左，准备5、6、7、8，右左右右左右左左，再一次右左右右左右左左，再来2次，半很酸，可以回家再继续练，最后一次右左右右左右左左要停，好，加上我的手，加上我的手。重心往右边的时候，往下蹲，双手交叉，双手交叉，往下蹲。然后换边的时候，双手打开。换边的时候呢，双手往上，蹲2个的时候，3、4，可以吗？好，再一次5、6，慢动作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连续4次，我们做慢啊。对，会产生正常的，来准备了，4次就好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再慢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再来1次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完之后4次就好，对，不要太多。4次完之后，右脚往前点，左手叉腰，右手往旁边，1，往上，2，第3的时候再往右边，3，放下来4，这里 OK 吗？好，连续动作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，可以吗？好，试一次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，可以。完之后呢，右手往旁边推，右脚延伸出去，1、2、3、4 ，OK 吗？还是一次啊，从头来一次，从这里开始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2个，左右2个，完之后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对，来右脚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OK 吗？8完之后，记得脚要收回来，之后换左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左脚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可以吗？好，直接来咯。右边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，换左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左手3、下，左右左右，好吗？可以咯。来试一次，你们试一次。5、6、7，走，右左右右左右，右手右脚，1、2、3，右推左推，右推左推，左边左右左左右左右右，来左手左脚，左手左脚，来左边右边左边右边，可以。会口渴哦。好，可以吗？这里 OK。那踩3秒。好，下一个动作，右脚前踩，侧踩，右手进底，1，然后眼睛看斜右下方，然后右手跟着，左脚往后踩，2，这里可以吗？好，3的时候呢，左手跟左脚，左脚跨出来，左手放在你的左边太阳穴，然后掉下。
可以吗？这个 OK 哦。好，再来翻右边，右上上，眼睛看着上面，来，然后右边左上，可以吗？正常速度准备，我了解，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忘记的同学加口诀，右下左下右上左上，可以吗？很简单，完之后呢？完之后是什么呢？啊，谢谢。注意啊，啊，完死，你在这是吧？是吧？是吧？这里。啊，对，就这里。完之后呢，屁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可以吗？好，试一次啊。从这里切到这里，好，试一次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完之后，你在后面那个动作，含箱子那个动作，完之后呢，左脚、右脚往旁边踩，左脚推，完之后呢，说不要，不要。可以吗？这里 OK， 完之后呢，再跟右边的把它推走，右边推，跟左边说不要，好了，可以吗？从这里开始啊，5、6、7，进0，右下左下，右上左上右左，一个左右，左边推开，左边推开，右边说不要，右边推开，跟左边，哎，有人跟哦，好，有记起来吗？好哦。这个口诀要记起来啊！完之后说不要完之后呢，那个人还是不听话，把他挡在外面，然后上下2拳，1、2，完之后呢，可以吗？1、2，感受那个情境，完之后呢，换左边，左边挡住，2个，打完之后全部倒在地上，皆大欢喜，可以吗？这里 OK 了，再一次啊，从这里开始，5、6、7，走。右下左下右上左上，屁股扭1圈，左右扭1圈，不要，跟你说了，不要，哎，右边上下，左边上下，大家手举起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好，试一次，从这里开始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扭屁股，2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，那左边推开，哎，右边推开，哎，2拳，哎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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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，不要最后，记得要从下面往上，对，然后记得抬脚，一样，抬脚，好，最后一次哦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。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，来上面2个，下面2个，1、2、3、4，可以吗？可以。第一个动作是什么？第2趴第一个动作。1、2、3、4，好，把它从头接起来啊。5、6、7、8，右左右左右。右手右脚，1、2，右推左推，推，换左边，左右上，右左，左脚左手，1、2，左推右推，1、2，准备敬礼，右下左下右上，扭屁股，右左画1圈，左右，准备左边推开，不要，右边推开，不要，给他2拳，左边2拳，大家欢喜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很喘，可以吗？好，准备，那我们来一次啊。等一下第1趴放在旁边，第1趴先忘记，等一下从头开始的时候跳第2趴，好吗？第2趴完之后加副歌，副歌是什么？一样，好吗？好，准备来。第2趴，第1趴的就忘记哦。第1趴是什么？这个就不要了。一开始先做这个，可以吗？好，我们直接试一次。从头。
，OK 吗？好，那我们从头来一次好了，从头。好，等下让大家消化一下20秒。记得前面的动作有几手？不记得举手。太好了，我们这一套舞蹈呢，跳到最后全部忘记。张三丰师傅有说过，全部忘记就是你们学会了，对吗？啊，张无忌的感觉，好吧？来，我们试一次啊。好，再给大家10秒的时间。其实啊，动作不用真的去记，用身体去记动作，要不然你会觉得速度很快。让自己下意识用肢体的多跳，让自己的动作，感觉下一个动作一定是要这个，就不用从你的脑袋传到你的四肢，这样子就不会怕跳错。跳错啊，再教如何救回来，不要断了，好不好？就不用待着就好。那我们准备开始了。好，最后了，快讲完了，容易哦。中秋节快乐，好，太快了，好，右脚往侧踩，往右踩，重心朝右边，可以吗？这 OK 吗？1、2，这 OK。我要把碎拍子把它改掉，要不然太麻烦。我变成1、2、3，会太麻烦。减100，右脚1、2，前后交叉换脚，2次。OK，可以吗？这 OK 吗？好，再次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比较简单哦，不用真。不用那么麻烦，太麻烦。再次5、6、7、8，1、2，好，这骑的太多了，来，我们换左脚，左、右、脚，可以啊，这里 OK。
指边、右边、左边加起来，5、6、7、走，1、2，左右，好，安内就好，可以吗？好，再一次啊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，好，可以，再一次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，好，可以，就这样，好，再来是什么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好，来。像我，好，一样，先手就好，脚先不要。1、2、3，这样就好。来试一次，5、6、7，走。1、2、3，按那个后，3拍就好，3个动作。好，现在换你的脚，双手叉腰，先踢右脚，踢，点，踩，踢点踩。踢点踩，踢点踩，可以吗？这里 OK。再上5、6、7、8，踢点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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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。在踢的时候往上跳，可以的就跳。试试看啊，5、6、7、8，踢踩，踢踩，踢踩，踢。好看一次啊，5、6、7，走。踢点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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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上我们的手了啊，手在冲大腿，在这里啊，来准备5、6、7、8，踢点踩，踢点踩，原来你们喜欢这种的，这个明明最难，只有你们最会，来准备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，2、2、3，3、2、3，4、2、3，好，最难的已经学会了，从这里提起来啊，5、6、7、8，1、2，交换，2、2，交换，1、2、3，2、2、3，3、2、3，4、2、3。好，我看一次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，交叉，2、2，交叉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可以。好，下一个动作。动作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是没？是嘛，对不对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我知道了，好，所以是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所以这个动作只要做2次，之后往前踩，右脚往前踩，然后双手右左，可以吗？一开始的时候，记得手先往上，就1、2、3、4，好，但是不要变这样哦，这样很怪，所以记得1、2、3、4，可以吗？好，但是不要最后变成，好，试一次啊，就从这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，我错脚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完之后呢，就换左边，左边是什么？1，这边，左脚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换左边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可以吗？好，右边40次啊，右边从这里开始，5、6、7、8，1、2，交叉，左右交叉，1、2、3、4，往前，左边，1、2，交叉，右边交叉，左边点，右边点，来左右左右，可以吗？好，试试看啊，5、6，右脚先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，交叉，左右交叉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换边，1、2，哎，嘿，
刚刚右脚先，马上换左脚，左脚，再次，左边先了，左脚，但是重心是朝右边，是左脚，来准备5、6、7，走，1、2，交叉，右边交叉，左边跳，右边跳，左脚踩出来，踩完之后，接这个动作，可以吗？好，接这个动作，可以，我们从这里。接到最后，来试一次，5、6、7、8，1、2，交叉，2、2，交叉，3、2、3、4，画，3，走左脚，1、2，右边，来左边走，右边走，画，踩右边，升，2、3、4，来左右，画一边，右左。换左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左右画一边，右左画一边。完之后交叉步，完之后交叉步，完之后要干嘛？挥手，扭屁股，拍脚 ，acting pose，结束。好，我们来试一次，试一次。到那个第2趴结束。这是第2趴了吗？好，我们从头来，我们从头，我们大家一起来了，我们大家一起从头比较方便。好，直接来。